大家好，我们是看 P 哥的妹妹，看 P 哥的妹妹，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哈，好的好的，这是第二期的 reaction 的录制，然后呢，主要目的呢就是，怎么讲呢？让秦老师给揭露一下那个背后的故事，对对，有好多小八卦，不知道方不方便给大家讲哈，一会儿看你有什么想问的，你麦都别好了，应该可以说。街头最新，但是大家能听到，好的。但是别人就可以拿我们这个就是用 AI 配音乱讲。哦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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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新年快乐！来吧，开始吧。好了，所以现在是一公的舞台喽。对，可以再试一下前面的两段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再重来。哟，现在你试一下 A1，A1 好，然后带会。你什么表情？没有，就是突然要找一个段落，明确的段落要开始放，我不知道，我怕我找不到。不着急，先把那个。你要上厕所？对。你可以先上，好，那无所谓。好，那我去上厕所。那我也想去。哈哈哈哈哈！搞了半天，你试试。这就是我。我想去，但我点你。这就是我的茶味，对吗？其实还挺冲，茶味太冲了。一开始。有点，哎，想敬而远之，有点小小的畏惧感。这十几天了，十几天，半个月了，我们都互相串门，只有克勤哥的房间是没有一个人进去过的。对，克勤哥的房间在湖边，在湖畔，然后呢，那个位置很神秘，很神秘，然后没有任何一个人进去过。现在呢？到目前为止，就进陆陆续续进去过一些人，但是我们这组这几个是第一个进去的。你好像在烤饼啊！最开始就没有想要报，就是我们都在那边吃饭，然后呢是谁呢？是严屹宽，严屹宽说：“快，你们快去试一下。”然后呢就拽着我说：“我不去，我不去。”他说：“你去看一下，你不一定要报。”然后呢我就被拽进去了，拽进去了，然后我就想说：“哎，那算了算了，来都来了，就报一下吧。”我报完了出来呢，我就跟王振亮说，我说哎呀这个好好玩，你一定能搞定，你一定要报，就报一下，最后就人传人，几乎所有人都报了。最后就最开始其实没有那么多人报，哥哥这行只有一个人报，就 Miyavi 一个人报了，所以你就是最大的造谣者，对吧？造谣，对，但是是严屹宽带起来的。不要停不要停留，一拍半不播了，因为还要唱下一句。不要停，不要停留，让时空就半拍了。不要停，不要停留，让时空消。嗯，可以。他对拍子不是特别有概念。私教课。可心哥，我们的今天会有人找那个王振亮上那个深夜私教课吗？音乐私教课。哎，我不知道哎，但是我有跟他私下请教过一些。是你们上的问题，就是那个团战的一开始的那个什么？提早回去，但是你们一组的时候，没有，就是后来我最近有跟他请教一些声音，因为后来嗓子有受损嘛，我就问他说那个怎么样让自己的音变得高？他说这个年纪啊，音能保持就可以了，你不要让它变高，还要变高，你血压不高就行了，你还想要音变高？他说你能保持就不错了，别指望它能变高了。我说啊，好好保持，完了。就还是留了一个 question mark， 然后我就跟秦昊说，这一次我真的要拜托你要搞那个事情的托孤是这首歌，它其实是磅礴的、沉重的、绝望中又带有一点点希望的感觉。我其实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肖斯塔科维奇的这一个第二圆舞曲。哎，我说话为什么老是这样说？我得纠正这个。其实可以很多地方用肖斯塔科维奇的第二圆舞曲。我其实说的时候应该是慢慢的，但是最后剪出来剪到一起了，就会变成一直在甩。没有，他没有帮你快速啊。没有，就是把中间那些正常的片段。哦，就恰好在想的时候剪掉了，剪成说的时候一说就能摇脑袋。你想不动，人家想，但是我想想啊，会这样。我说你说的时候，我想想，你是我想想。哦，那我觉得呢，是肖斯塔科维奇的，是因为第二圆舞曲，是对这个名字不熟悉，所以要边想边说。那背了那么久，怎么又忘了？肖哎肖啊肖斯肖肖托肖肖肖邦哎肖。天哪！开始整活了是吗？开始整活了。你看你们演技怎么样？你
演得很自然、啊，他们毕竟是专业演员。这很假啊啊啊啊啊！啊啊啊啊！啊你是演的时候要表现出一点点演的不好的感觉，让别人能默认，如果有能 get 到你是在演的，会有一种潜意识的这种无意识的这样的这个，会吗？我觉得会，也没有吧。我还是想说怎么样更自然的，但是我确实这个演戏，因为对吧，就很刻板的。那正常想不起忘词应该怎样？你这还用我说吗？但请看演唱会的 VCR， 对啊，其实很多吧，忘词就是忘了呀，就唱错或者是唱成别的段落、哦，所以没有这个就是倒吸一口凉气，是表演。你说一个人北京忘词，你现在表演一个人北京忘词，什么啊？我一句都想不起来现在。那你现在开始唱一句，但是你要表演忘词，不行，我完全记得住哦。我也完全记得住啊，所以我跟你说演这个就很难了、啊。那你先表演一个，表演一个，来来去去，我们只能这样，太假了，完了怎么办？我就是有点奇怪，你不怕他会生气吗？他们不是这个水平的，没有害怕过是不是？我觉得有一点点，但是呢，应该如果他生气了，我们就马上补救，告诉他我们在开玩笑。但后来发现他也还好，就没有补救，就想说那晚一点再告诉他。比如说克勤老师，如果他当场生气，你们会说 got you， 就是强行化解尴尬，对，就会说哦，你上当了，我们再好好给你唱一遍，然后唱完克勤跟我说，这跟刚才有什么差别？哇！对啊，这个风险很大。他肯定会说你们还是在搞笑，对不对？我没想过后面这一番。我其实我怕的是这个，就是当我们认真唱的时候，他还是觉得唱得很烂。哦，就是因为好和坏可能没有拉开那个。对对，我就是大家他保持了这个，他冷静。我觉得有几个问题，你的拍子必须要搞好。这时候就是凝重的时候，对他超丧的，现在你只有65，超紧张。所以你现在必须要搞到100分。来是4，哒哒哒哒哒哒哒啦滴哒巴拉当，哒哒哒巴拉哒哒。对，所以再试一下，还蛮有耐性的。对，再试一下，再试试。从中午然后到黄昏，我们一直在练，走吧。你们等于骗了他一下午啊？也没有，中午到黄昏。后来就想说算了，想顺便练练是吗？对对对，可以塞车。OK， 澄清，这次就是个哇，太戏现场，这个就是个炸点哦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这个是炸点，这个也是炸点。哦。刚才我嘴里放了血包，然后时空下流血。这个创意很好啊，为什么要采用我？对，导演为什么不采用我呀？像那个对穿肠一样。我们所有最爆炸，我这是什么？或者是跪下呢？被炸到跪下。第一次炸的时候还是要吓一跳，但是他们拍得非常近，你不能有一点点，一点都不能，你得非常笃定啊，非常笃定。演唱会想要这个吗？我们没有这个预算。想不是蛮不错的吗？那个感觉，节拍呢？他这时候才恍然大悟，是不是？现在就是完成度很好，唱功很稳，大家练得很齐。好，谢谢。到了现场以后，就好像换了另外的一个人，就是令我有一种另眼相看的那种感觉。哎，原来他可以这么的稳定，我觉得有一点吓我一跳。哦，他就是带着担心，结果会发现，哎。一点都没有，其实背着你做了。那这样其实他会收获更多的快乐，开心的事情，就期待很低，然后收获很多。前说我先下跪吧，前面有点说。你跪得很，我们昨天像那个叫什么？昨天那个宫里的妃子请早安，真的想要整蛊你。结果所有人都跪下了，没有，就蹲着。
昨天在这里的我们一起合的第一遍这首歌。风暴之中，奔忙中。严艺宽呢，故意把拍子唱得非常的凌乱。他演得好。演得好烂。沈震现在也表演了，就是忘词。我们的目的是让观众吓一跳。对，先唱得很烂。然后你们怎么会这样？然后等科学老师骂完我们，啊，我们老师，你骂得很好。严艺宽他很有点子，严艺宽很活泼，他点子王，他是艺人对不对？超级大艺人，他像个那种男高中生一样的顽皮。哎呀天哪！不是为啥？不是，搞到我这最后准备上台的时候还在跟他练呢。哎呀天哪！你现在像做很多中国人的节目的，所以你们上人小心一点。你会担心就是同事有策划整蛊节目给你吗？哎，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。宇宙发生了什么未知的事件？想担心过这件事情吗？还发生了未知的潮流。同事，对哪个同事？你说你们策划整蛊节目给我，应该不会那么无聊。你有担心过吗？没有，没想到过这个事情。我还没有哎，很期待吧。我有什么好被整蛊的？你做好准备就好了。我一个云淡风轻这种就是遇事不惊的人，其实整蛊对我来说我觉得可能没有什么用，我可能就是美美的就是在那里淡然一笑吧。可以啊。我先给你就是，但是人类的伟大恰好不可能，我不信，人会愿意去勇敢地抛弃自己的脆弱去挑战一个很未知的东西，为了快乐。这个事情是不是比整蛊节目更，这个信息比整蛊节目还要吓人？我相信你不会。我怎么不会啊？我不会。为什么不会？肯定不会。我们每年的整蛊都用在生日上了吧？还好哎，我不觉得生日是整蛊啊。啊？哦，生日对我来说是整蛊了。给你搞个大的，帮你买那个地屏，买那个就是地广啊，放丑照、推丑照是吗？好不好？钱为什么用在这种事情上？用在那爆炸舞美上多好。大家会想说，哇，这是谁啊？这是什么？跟现在娱乐行业的做法完全不一样。哇，他好特立独行哦，他那个发际线这么高。他们恰好还有演唱会，我一定要去现场看一下，看看他发际线有多高。然后通过音乐和作品，跟观众建立一个良好的共鸣。我去看一下那搞笑的人，然后搞笑人，然后一看，哎，好优，好唯美，好搞笑。人人都嘲笑我，偏偏我最好笑。战损舞台，对，废土风。这会儿瘦了一点了，我看你的妆发啊。而且你为什么眼睛那么红啊？好像画了眼影一样。导演也这么说，是吧？因为我那阵子气血不好，然后就是有点淤血。导演说跟小孙说，让秦昊把眼妆卸了。后来多处求证，就是我其实根本没有化眼妆，气血不好，纯眼红。眼红病。耳机里有火声，火的声音，应该是后配的。对，因为镶边的声效果应该不需要再，不需要。后期的时候再后期。你看演的多好，像是真的。我发现大家就是职业演员对镜头的把控力会，就是多少度，多仰角多少度，斜角多少度，多少秒不眨眼，眼神往上往下都，他们很精准，不会涣散。我就老在那眨眼睛。但是沙子不是很多吗？烟呀、啊、什么这些，后面才多，这会儿还好。那露肩的会有画那个肌肉线条吗？不会，他还不需要画，他本来就。
不是，炸了！这个镜头还挺震撼的，这个高音的和音都已经不像你的音色了，好高啊！就是尝试了一下。我是先听觉得说，哎，主力的为什么不是你的？因为我以为那个高音是柯晴哥在唱，然后说，哎，力的不是你的音色，对，然后听说，哦，力的是柯晴哥在唱，那不是我会用到，平时会用到，完全不是你的嗓音。尝试了一下，再也不想尝试了。就是唱完这首，嗓子就痛了几个月，一个半月吧。那个高的。哦，高的是柯晴哥这个。这也不像你唱的，太高了。但是希望那个抖音，那是。只有八那个颤音是你的习惯，音色不是我的，完全不是。我哇，炸了！嗯，舞台效果请勿模仿，请问怎么模仿？我没有预算模仿，很像 CG 这掉下来的天花板。嗯，非常像那种特效贴上去的。对，但是实景更震撼，都是实景。韩娟，我就跟大家说吧，没有表现欲望的人成不了艺人。他这个字幕打错了，我是说没有表现欲望的人不能成为艺人，不是那个爱艺人艺人，是那个就演艺行业的人。他打错字了。请所有报名 X-Man 征召歌曲的哥哥与弟弟前往训练室进行舞蹈训练。开始训练舞蹈了，是那个 YYY 吗？哇，是来了。我最期待的就是这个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因为后来就是一片二，二片三，全都来参加了。Zoom，and，yes， 哥哥们，我们节目的标志语言就是。不要太油腻。所以呢，你这个动作的区别，它的界限就很模糊。对，在性感和油腻之间，真是对对一线之隔。就是摸头的动作，他就讲摸头的动作。对，摸头的如果加上眼神和，是可以油腻，油腻 也可以很清爽。对，而并不是要做一个完。还有这个油腻的哈，对。还是选拔，对，没想上的。即将开启，请大家做好准备。什么？我是发，请弟弟们前往一号训练室，请哥哥们前往吃饭。为什么在吃饭时间搞这个困扰？他们不用加油了，他们每一个都哇哇、哦，王霄好厉害、啊，王霄根本不用练。我走了。你最后一个动作，就最后动作是这样。我说这样不是很像偷感很重吗？很像，哎，我走了。我是叉叉。来看，参观好。不想说到这个节目，总要挑战一下舞蹈吧？对，所以一上来就挑战了，挑战完就再不想挑战了。有多搭配？花言巧语过度调味，把你形容成一朵玫瑰。对耶，这很有特色的，输一炮，很有特色。王嘉尔的歌要放空气在里面唱，超多空气。我在看你的舞蹈。哥哥的味道，哥哥的味道。
歪歪歪歪歪歪歪，走了，我走了，他走的最快。你的私下练，哎呦，你跟个小猴一样，很难啊，这些东西啊，有点不太好。但你会想说，日常我们会报个舞蹈班，就是锻可以当有氧来做，我更还能多一个技能。我更觉得这个应该在日常，是吧？你现练永远都不行，练不过那些日常在练的人。你在干嘛？天哪！没有，我想的是，就是你靠，如果你一个技能不好的时候啊，你就多堆几个技能上去，你一次展示一堆技能，不管好不好，看起来就是很震撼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所以我练的同时，我只觉得你这里有点问题，就跟跳舞一样，就是我在展示一个技能的时候，我多展示几个技能。跳舞不好，我可以变杂技啊，对不对？可以吹笛子啊，这样多了以后技不压身嘛，大家就会觉得哇，他怎么什么都会啊？虽然样样都不好。哦，但是嘛，占个多是不是？占个多呀。对，抛开笛子这一趴不说吧，嗯，我觉得舞蹈这一个也很烂。笛子我们不谈好和坏，好的，它是一种特色，特色，哥哥的特色。但是舞蹈真的，我发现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得需要时间和投入的精力才能得到效果。这个效果是别人看到的时候直接能够得出评判标准的那个效果。对，就是你的骨头跟不跟，你的肉跟不跟着你的脑子在动，这个很明显，就是因为身上的很多肌肉可能我们都没用过，对，他们都很陌生。你看那个肖师傅他动的那几下，就是到那儿就是到那儿了，我们到那儿就会这样的，就不会跳舞的人就是这种是在摆动作，他是在跳舞。对，然后我发现就是所有的弟弟们，几乎所有的弟弟们都会跳舞，不是几乎，就是所有的弟弟们，他们可能你对他们的印象就是他们是 vocal， 他们平时也不跳舞，景龙这些，但是他们平时就是有练过舞，可能跳舞对他们来说是一种日常，对，一种日常，他们可能没事也会跳着玩。像小九他们就是在练舞房那个练舞课看老师跳一遍，他就全部都做得很标准了。黄潇大概看半遍就已经可以出教程了，然后他可能没准还是猜得到下面是怎么编的，对对吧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是在练半天也永远都不太对，所以我们其实平时也可以这样表演，把它变成一种叫什么日常生活状态的一个对对，一种运动方式，对对对，生活方式。这样我们演唱会的时候啊，如果再想跟大家表演一些舞蹈，什么时候？就在，这种舞你不用学，你跳得很好哎。就在我们下个月好不好？真的，我们都跳舞啊，因为我们天津演唱会马上就要开始了嘛。你不一定有时间啊。有啊，我们总是在北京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找老师练，找练舞房练练舞嘛。上上课，然后这样我们起码把我们的爱在公元前练好一点，对，我们可以甚至可以编完整。我们杭州场竟然跳的还不如北京场齐，还有唱错段落词等，我们再接再厉好不好，需要投入精力。我们天津场干脆把那歌再稍微再编一下完整版，完整一点点的版本好不好。要放话吗？放话我们起码把目前能跳的部分做得更好，然后我们争取再多编一段，好好不好。需要 dancer 团吗？ You mean dancer? Yeah. You mean dancer? 大家觉得我们需要 dancer 吗？有想报名我们的 dancers 吗？我们评论区可以表达一下你们的想法和意见啊。我就没有安排一些野生 dancer 吧，大家自己就是看大家就我觉得烂有种，没准也会是一种特色。不要，我们要跳的好精致，好，要跳的好，完美的那种，完美的那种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场见，现场见，拜拜。